有一位算命先生，他算到自己在60岁之前有血光之灾，万万没想到啊，他真的在58岁这年突然身亡。家中的怪事接二连三的发生，就当众人都以为是卦象灵验的时候，警方的调查却发现了不同寻常的地方。那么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今天敏姐就给您说说这个发生在算命先生身上的离奇命案。58岁的周伟是四川南充一位有名的算命先生。2017年5月份的一天，他突然开始发烧咳嗽，就被家人送去了医院。起初家人都以为是普通的感冒，谁料想没过几天，周伟竟突然病重，抢救无效去世了。听闻周伟的死讯后，不少邻居都是议论纷纷，因为大家都知道周伟生前曾经给他自己算过一卦，说他60岁之前会有一劫，如果能度过此劫，他就能长命100岁，如果不能，那就会有血光之灾。不少邻居都认为周伟的死是因为他的卦象灵验了，但周伟的女儿却并不这么认为，她认为自己的父亲是被人害死的。这是为啥呢？因为在父亲住院前，他就发现过父亲的车子曾经被人动过手脚，小拇指般粗细的刹车线竟然被人剪断了，而且家里的门锁也有被撬过的痕迹。跟父亲说了这些情况，父亲呢还一直遮遮掩掩的，让女儿不要管这些事儿。在住院期间，女儿也曾询问医生父亲的病因，当时医生说很有可能是百草枯中毒所致。结合之前刹车线被剪断的事情，周伟的女儿才有了父亲被谋害的猜想。随后他便毅然决然地跑到警局去报了案。法医经过尸检后确认，周伟的体内各个器官都有百草枯的残留，他家里的一瓶止咳糖浆以及身上的一条内裤上也都提取到了百草枯。由此可以断定，周伟的死并不是单纯的意外，而是有人蓄意投毒。那究竟是谁和他有如此的深仇大恨呢？警方考虑到周伟的贴身衣物上也有剧毒残留，所以第一个怀疑的目标就是周伟的媳妇儿。作为夫妻，他是最有可能接触到周伟的贴身衣物以及生活用品的人并且在调查周伟人际关系的时候，警方发现周伟经常会和媳妇儿吵架，夫妻感情不怎么好。随后警方立马对周伟的媳妇儿展开了调查。面对警方的询问，周伟媳妇儿坦言，我和我丈夫的关系确实不怎么好，但我并没有杀害丈夫的想法周伟的贴身衣物平时也确实是我买的，但周伟去世时所穿的内裤并不是我买的。随后警方在周伟家人的配合下，对周伟的卧室展开搜查。这时警方在一个茶叶罐里发现了一张纸条，经过周家人的确定，纸条上的字迹就是周伟本人写的。纸条上写道，我前不久去南充广场和一个女人见过面，对方给了我一瓶止咳糖浆和4条内裤。而这个时候，周伟媳妇儿突然肯定地说道，是他，就是他，肯定是他杀了周伟。那么这个和周伟见面的女人是谁呢？警方经过调查，确定了纸条上这个女子的身份，她名叫敬雨梅，是周伟的情人。那这纸条上写的是真还是假呢？民警通过外围调查证实了敬雨梅确实购买过止咳糖浆和内裤，于是警方很快就找到了敬雨梅。当他得知周伟去世后，立马痛哭流涕，痛不欲生但是当听到警方怀疑他谋害了周伟时，他扑通一声跪倒在地，大喊冤枉，一口咬定周伟的死和他没有半毛钱的关系。随后敬雨梅更是掏出了一张王诈，他说自己的孩子是周伟的，他怎么会下毒害死自己孩子的父亲呢？看到敬雨梅信誓旦旦的样子，警方心里也产生了一丝怀疑，难道周伟的死真的和敬雨梅没关系吗？就在警方一头雾水的时候，一组外围走访的民警传来了好消息，说敬雨梅的表姐站了出来，
他一口咬定周伟就是被敬玉梅害死的，并且之前周伟刹车线被剪断的事儿也是他表妹敬玉梅干的。拿到敬玉梅表姐的证词后，警方再一次对敬玉梅进行了询问。在强大的心理攻势下，最终敬玉梅的心理防线彻底崩塌。她承认确实是自己下毒害死了周伟，而她的杀人动机则要从两人的那段孽缘说起。2011年，敬玉梅的母亲一直受着癌症晚期病痛的折磨，医院已经下了最后通牒。走投无路的敬玉梅把最后一丝希望寄托在了周伟这个被传得神乎其神的大仙儿的身上。20来岁的姑娘找到周伟的算命摊儿，哭得梨花带雨：“大师啊，求求您救救我母亲，能不能化解我母亲身上的重病？”周伟瞅着姑娘水灵灵的，便起了歹心，眼珠子一转，说：“要救你的母亲，得去峨眉山做一场法事，而且这法事啊，还需要处女血开光，才能发挥最大的功效。”周伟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脸上还带着几分不容置疑的威严。救母心切的敬玉梅此时已经完全丧失了理智，根本没有想到其中的荒谬，满心想着只要能救母亲，让她做什么都行。就这样，她稀里糊涂的跟着周伟就去了峨眉山，在周伟的哄骗下，与他发生了不正当关系。然而，这场所谓的法事并没有如敬玉梅所愿，母亲还是很快就撒手人寰。按常理来说，敬玉梅应该幡然醒悟，认清周伟的真面目。可让人意想不到的是，她不仅没有这么做，反而在周伟的花言巧语和金钱的攻势下，渐渐陷入了这段不伦之恋，心甘情愿地做起了周伟的情人。可是纸终究是包不住火，周伟的媳妇儿很快就发现了丈夫的丑事儿，他们夫妻关系也是从这一刻开始急转直下。随着时间的推移，周伟渐渐厌倦了敬玉梅，开始怀念起发妻的温柔贤淑和家庭的温暖稳定。在他心里，情人不过是生活的调味剂，原配才是能陪他走过一生的人。于是周伟开始频繁地回头找发妻求和，各种甜言蜜语，下跪道歉，把当年追发妻时的招数都用上了。发妻念及多年的夫妻情分，再加上孩子也大了，他也不想家庭支离破碎啊，最终还是心一软，原谅了他。这边周伟和发妻和好如初，那边呢，敬玉梅却还被蒙在鼓里。当他从别人的口中得知周伟已经回归家庭的消息时，整个人都崩溃了。敬玉梅怎么也想不到，自己付出了这么多年的青春和感情，换来的却是这样的一个结局。她又哭又闹，甚至以跳楼相威胁。可周伟呢，却不为所动。心灰意冷的敬玉梅觉得自己再纠缠下去啊，也没有意义。于是，在周伟的劝说下，开始重新寻找自己的生活寄托。没多久，她就认识了新男友郭某，两个人感情迅速升温，很快就谈婚论嫁。然而，敬玉梅和周伟的孽缘并没有就此结束。2017年的4月，敬玉梅突然发现自己怀孕了。她算着时间，满心欢喜地以为这个孩子是她和周伟爱情的结晶，这是他们重新走到一起的希望。于是，她第一时间找到周伟，告诉他自己怀孕的消息，并要求周伟离婚娶她。可周伟此时已经彻底厌倦了敬玉梅，他只想赶紧摆脱这个麻烦。听到敬玉梅说怀孕了，他不仅没有一丝喜悦，反而脸色一沉，冷冷地说：“这孩子是不是我的还不一定呢，你赶紧去把孩子打掉吧，以后别再来烦我了。”敬玉梅怎么也想不到，周伟竟然如此的绝情，对自己和孩子如此不负责任。这一刻，他心中的怨恨彻底被点燃了，一个疯狂的念头在他心里恣意生长。他要报复周伟，让他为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2017年5月份，敬玉梅得知周伟得了重感冒以后，他就购买了百草枯，
分别倒进了止咳糖浆和几条内裤上。5月8号那天，他约周伟外出见面。周伟这个花心大萝卜还美滋滋的去赴约，收到东西当晚就喝下静雨梅送的止咳糖浆。周伟穿上静雨梅送的内裤，半夜就感觉到身体不适，他便起身写下了那张和静雨梅见过面的纸条。没过几天就去阎王爷那儿报到了。为了查明静雨梅怀的孩子究竟是谁的，警方做了亲子鉴定，结果显示孩子是郭某的，和周伟没有半毛钱关系。静雨梅得知这个结果后放声大哭，她怎么也想不到自己因为一个误会亲手毁掉了自己的一生。2024年9月，南充市顺庆区人民法院对本案作出了一审判决，静雨梅犯故意杀人罪，被判处了有期徒刑14年。这场荒唐的命案终于画上了一个沉重的句号。我是敏姐，感谢您的陪伴关注。